不好的空气里面，然后他们有一天是好好的，可以呼吸，好好的睡觉。他每次都问说：“妈妈，我们走游行走那么久，政府到底听到我们声音了没有？”他每次都问我：“政府到底听到我们声音了没有？”我也想问。大自然，要我们去一起唱啊！不要再有，不要再有下一个浮躁，下一个浮躁。佛摩萨，佛摩萨，啾啾啾，啾啾啾，不要再有，不要再有。